罗汉果加一宝，止咳化痰清肺热。罗汉果呢有清肺利咽、化痰止咳、润肠通便的功效。今天呢，我们讲讲4种罗汉果煮水的黄金搭配，低成本养生保健。第一种，罗汉果半个加蜂蜜1勺，能生津、润肺、止咳、润肠通便，比较适合咳嗽、咽痛，并伴有大便干硬、肠燥便秘的情况。第二种，罗汉果加金银花，能润肺清热，比较适合外感风热或肺里有热引起的一个咳嗽、卡痰、口渴、咽痛、口干口臭、咽喉肿痛的人。第三种，罗汉果加陈皮，理气健脾、止咳祛痰，比较适合咳嗽痰多、经常打嗝腹胀、食欲差的人。第四种，罗汉果加菊花再加胖大海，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、利咽开咽，比较适合咳嗽痰多同时还有一个咽痛、头痛、嗓子干哑、干咳无痰的人。要注意，脾胃虚寒、大便稀淡不成形的人不适合用罗汉果。